Hello， 宝宝们，咱们又见面了。11月末上线的《华灯初上》在豆瓣拿到了8.1的高分。12月30日，电视剧《华灯初上2》强势来袭，播出后延续了第1季的热度，剧方直接放出第2季的全集，很快就登上了台湾剧周榜首，而且在口碑上依旧大获全胜，豆瓣清一色的好评。作为衔接以及过渡的一季，《华灯初上2》的表现确实令人惊喜。作为大家的童年女神，林心如终于又在电视剧市场活跃起来。现在回想一下，林心如上一次成为全网的焦点，还是和霍建华在一起。可以说这几年的发展是比较一般的。但就在大家以为林心如 flop 的时候，她却默默地给大家来了一个王炸。没有大力宣传，甚至没有国内一线的网播平台，华灯初上就这样闯进观众眼球，凭借自己独具一格的特色，吸引了众多观众。第一部仅8集，评分就高达8.1。当林心如彻底摒弃偶像剧的时候，没有想到成效会这么好。有赖于第1季的好口碑，《华灯初上》第2季开播也很快就引来了围观。《华灯初上》是一部着眼于女性视角的剧作，故事发生在五木条通一个叫做光的日式酒馆中。故事里的2个女主是罗雨浓和苏庆仪，是酒馆的妈妈桑，直面妈妈桑的生活。这个选题可以说是很大胆了，灯红酒绿的欢场荣景，视觉效果拉满，而且龙蛇混杂的条通里，酒吧女们夜夜纠缠于酒精和欲望的漩涡之中，这个漩涡也是犯罪和秘密容易滋生的场所。可以说华灯初上具备天然的书写犯罪题材的优势。作为港台剧，错综复杂的狗血感情戏绝对是吸引观众的一大亮点，但是在堪比宫斗剧的多角恋之外，还穿插着命案的悬疑色彩，极其符合当下观众的口味。华灯初上第1季和其他悬疑剧不同之处在于，很多剧留下的悬念都是凶手是谁，但是这部剧连死者是谁都没有告诉观众。荒郊野岭被发现的尸体是故事拉开序幕的一个亮点，直到第1季最后一集，死者的身份才揭晓是苏庆仪，但凶手依然扑朔迷离。最过渡的第2季保留了第1季的悬疑感，并且在其中加入了很多细节点，全员都是凶手嫌疑人的设定，让人越看越带感。华灯初上2中与苏庆仪有密切关联的人物几乎都和她发生过不愉快，各自心怀鬼胎，每个人看起来都有嫌疑。开头首先给出的是罗雨浓和苏庆仪在国中时的回忆，原来罗雨浓是苏庆仪青春时期的救赎，2个人互相治愈，互相扶持成长，是彼此最好的伙伴。但是罗雨浓也是嫌疑最大的人，罗雨浓被看作凶手最直接的2点原因，一是苏庆仪抢了他的爱人，2个人有着直接的矛盾，而且之后苏庆仪和渣男分手，准备和中村前往日本的时候，将自己的股份平摊给了酒店中的其他人，而不是全部留给罗雨浓。二来，罗雨浓在苏庆仪被害当晚曾经举起过烟灰缸，虽然在这之后还有其他人与苏庆仪有过接触，但是烟灰缸上却恰巧缺了一个角，苏庆仪又是被玻璃材质的重物锤击而亡，罗雨浓自然脱不了干系。渣男江汉也很有嫌疑，苏庆仪与罗雨浓一直都是最好的朋友，但是却因为一个男人出现了问题，而这个男人就是罗雨浓的前男友江汉。苏庆仪一直都对他心有爱慕，只不过碍于好朋友的原因没有靠近江汉，但苏庆仪对江汉有着疯狂的占有欲，她无法接受他与女明星之间的关系，也正是这种占有欲促使他将江汉写给女明星的情书复印给了公司的其他人，导致江汉失去了工作。而江汉也曾经在苏庆仪死亡的当天晚上出现在光酒店门口，并且在巷子中掐住苏庆仪的脖子，被邻居看到。他有足够的作案动机，有作案时间。第3位嫌疑人是爱子，爱子是一个表面看起来如同天使，但实际上内心阴险至极的人。本是大学生的爱子来到了光酒店，他拜金又有自己的欲望，只不过在第1季中仅仅只是一个不那么正面的形象角色，但到了第2季却开始黑化。在苏庆仪被害的当晚，失踪已久的爱子突然出现在光酒店，本就增大了他的嫌疑。而爱子与苏庆仪之间有着不可逆转的矛盾。爱子做这份工作，在没有被揭穿之前，对苏庆仪是感恩的，但因为苏庆仪才被其母亲知道他在做这样的工作，导致母女关系破裂，甚至还被退学。而爱子被揭穿时，就曾经拿着剪刀试图杀害苏庆仪，再加上他喜欢何雨恩，然而何雨恩却爱着苏庆仪，也增加了他的嫌疑。第4位，何雨恩。苏庆仪答应了日本人中村的求婚，这就意味着一直喜欢他的大学生何雨恩要看着自己心爱的女人嫁人。他本就对苏庆仪十分痴迷，在苏庆仪决定与他分手时，何雨恩就痛苦地说过自己可以做出极端的事情。而何雨恩也曾在苏庆仪被杀当晚出现，甚至从时间点上来看，他还在罗雨浓之后，且2人是单独相处。
再加上苏庆仪没有留下她与何雨恩的孩子，这些都有可能刺激何雨恩走极端。全员恶人的设定牢牢地抓住了观众的胃口，这样成功的剧情节奏、人物安排都凸显了剧方的诚意。在第2季的结尾，华灯初上给观众挖了一个大坑。江汉听到了一段录音，掌握了苏庆仪被害的重要信息，但是却惨遭车祸，而镜头最后停留在一个男人的眼神。第2季更像是第1季和第3季之间的过渡季，从第1季结尾时抛出死者来看，第2季结尾的一个眼神很有可能就是凶手的线索。不得不说，这种吊足了观众胃口，但又始终没有给出答案，还让人不得不去期待后续剧情的作品才是悬疑剧该有的水准。华灯初上2真是一部让观众无法拒绝的精品制作。据悉，这部剧还是林心如自己制作的，耗费了4年时间去打造的剧本，这看来是大制作了。林心如这次的野心还是挺大的，事实看来她确实做到了。林心如出演《华灯初上》中的女主罗雨浓一角，对她自己来说也是一大突破，主要是因为林心如对傻白甜女主情有独钟，但毕竟林心如今年已经45岁，再努力也是和人物有较大的差距，无法给观众代入感。而她这次饰演的罗雨浓属于烟花之地的小领导，妆容比以往浓艳了不少，但和林心如的浓颜系长相异常相配，更是给了她妩媚之感。在和苏庆仪母亲发生争执的时候，眼光犀利，更是带着一些笃定的感觉，目不转睛地盯着对方，气势拿捏得相当到位。而听到对方说起苏庆仪孩子事情的时候，有一瞬间的恍惚，神色微微愣住，但片刻之后转变成了一种坚定，将孩子说是自己的，情绪转变自然，更是将情绪传递而出，这演技真是绝了。林心如这次也真是豁出去了，华灯初上全程几乎没有用磨皮，高清大特写的镜头将她皮肤的瑕疵暴露无遗，加上打光眼袋、法令纹等一清二楚。中生代女演员确实狠，人家都拼命的加滤镜美颜保持好的形象，而林心如直接都展现给了观众，还有情绪逐渐深入的哭戏，观众想不入戏都有点难。华灯初上这个 IP 其实是一次性拍摄完毕的，所以整部剧的制作水准都是在一个水平线上。不同的是，这部剧分为3部分，人物也是按照剧情的发展各自登场。相比于第1部，华灯初上2上线了不少吸睛的角色，比如说霍建华，他饰演苏庆仪的弟弟马天华，在前一部中只出镜了1次，他坚信苏庆仪的死是罗雨浓害的，这回出狱势必要为姐姐报仇，于是就有了大闹葬礼那一幕。罗雨浓正深情地向来宾表述自己的心境，马天华突然带着一帮小弟闯了进来，连台词都不用就感受到了满满的压迫感。他这回就是冲着罗雨浓来的，抓着一大把钞票直接往天上一扬，两眼恶狠狠地盯着罗妈妈，并且以威胁的口吻说道：下次我会用更高规格来办你的葬礼。霍建华又横又凶，把一个在社会上混迹多年的不良分子的气焰演绎得淋漓尽致。而罗雨浓早就低下了头，微乎其微地颤抖着身体，害怕得不知所措，完全说不出话来。不得不说，夫妻档同台飙戏太过瘾了。值得一提的是新登场的人物宝妈妈，非常让人惊艳，她是由吴康仁反串表演的。点开吴康仁的代表作就能发现，她绝对是一位对影视剧剧本要求很高的演员。从《我们与恶的距离》到《一把青》《俗女养成记》，全都是豆瓣评分在9分以上的高口碑作。作为男人来演妈妈桑，很难不引起观众的反感。但这次《华灯初上2》，吴康仁让人大开眼界。他在浓妆艳抹与性感的服饰下，没有丝毫违和感，举手投足尽显魅惑，说话腔调都带着一股成熟女人特有的风韵，连表情都十分勾人，比女人都要女人。不夸张地说，吴康仁作为一位男演员，饰演了整部剧中美态最足的一个角色。作为第2季中的新人物，他的作品恐怕不只是成为光9天的竞争对手那么简单，在第3季中很有可能会有更多的戏份。华灯初上除了剧情跌宕起伏十分有吸引力，还给观众较强的视觉享受。除了饰演马天华的霍建华和饰演江汉的凤小岳，剧中还有这几位男神。首先是在剧中饰演葛检察官的修杰楷，或许内地的年轻观众并不了解，他是不少人童年女神贾静雯的老公，与赵又廷是好兄弟，还在综艺中展现了满分奶爸的形象，让不少观众羡煞不已。曾因《恶作剧之吻》中的高冷男神江直树火遍大江南北的郑元畅，在《华灯初上》中饰演大渣男吴少强，他举手投足都是纨绔子弟的架势，恶狠狠的双眼一点江直树的影子都没有了，不过明显多了份成熟的韵味。很多人没注意到剧中还有许光汉的身影，还记得他随着想见你火遍全国，也成为了众多少女心中的白月光。这回他以何雨恩同学的身份客串出场，让观众眼前一亮，还是原来的味道。总而言之，《华灯初上2》绝对是2021年底、2022开年最让人惊喜的一部作品。这部作品的成功也让观众更期待第3部的上线。
好了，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欢迎宝宝们来评论区一起留言讨论。喜欢本期内容的可以点击关注，咱们下期再见哦。